来，帮我吃一个啊。我不吃，我喜欢吃橘子。看看，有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勇。今天进行最后一道工序了，装这个门，吊这个架子。你别来这里，这里弄这个。周轩，跟爸爸搬材料去。就搬这种的。啊，你看。那我搬不搬？你也搬啊。我才一个。来，你也一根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个孙悟空，两个小家伙抢着做事，一个不服输。到那里。哇，取不在。慢一点，一次一根，你只能2根。哎呀，你已经抽出来了，贝贝好棒，一个比一个强啊！我抽出来一根，你来加2根上去。好，来，蚊子，再加1根就行了。好，2根可以了。3根。好，3根。好，心情好棒。主持一个比一个厉害。我们3个都能干得起。哎呀，好棒啊！现在我有2个小帮手了。来2根给我吧。那我们好了，没有了，你们2个很棒。贝贝，拿这个照到太阳上那里，它就会很闪亮。看，现在很闪亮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哎，来，放个来听了啦。好。哦，它个那个就是铁丝烧锅。其实装这个铁没容易，就是这个东西难。再跟这一块好吗？因为这个房子马上就砌好了。跟我们的吗？红蜡树的。这个说句实话，焊好之后超乎我的想象。一层我本来是预算的15根，现在只焊了14根。大家猜一下这一层可以挂多少肉？如果一根是挂14块的话，按照我那天分的那个肉的大小来啊，一层可以挂4头猪。所以上面就挂猪大肠跟那个香肠算了，下面挂腊肉，下面完全独步。有一些顶得起嘞。顶得起。加上糖果。跟你说，糖果好香啊！糖果好甜，我要去买。卖糖果。现在搞好了，等一下把那个工具取出来，我让大家看一下里面到底有多大啊！大概目测6头猪是可以挂的，但是那个梁承受不了那个重量，我还要买一根方钢去把它撑起来。辛苦点。我也晓得。接到他几个啊？哎呀，你接到我也晓得。哎呀，我好一点。我放2边，怎么？那个我的房子我跟他没经验，没了，你这个他这个因为这个按年纪喊我是叫叔叔，他是我外婆那边的，喊我妈喊侄女，按辈分比我妈的辈分都大，他是按年纪喊我也喊叔叔。就第一次来，然后我妈到处找土鸡蛋，找了一袋土鸡蛋给他。大家那边有这样的习俗吗？就是说娘家那边来人来这边做事，然后弄一袋土鸡蛋，这就叫做那个怎么说回礼。妈妈，你400。妈妈，你还是继续来，俺还这个几号？我就喊你家喊了。哎呀，几个人辛苦没起，辛苦点。
哎，那边你有干的？我就帮你忙哈，把修得好。我的啊，硬的，我昨天到你们那几个都硬的。到时候再弄一根这种黄钢，你黄杆顶上就开始然后这里顶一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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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这样就能沉重一点，那个受重力就大一点。因为我算了一下，这样一根2米，最起码能挂14到15块肉，然后这里15根，反正一层最起码能挂将近4多株。如果说都挂好的话，就这个梁受不了那个重量，到时候再搞上钢把它立起来。女的自由自然，啊，小胖子。那你不把唱，我是学生。我学的是的。你是学历经了8、9天，这桩心事终于可以落地了。一点都不怕。哎，朋友们都还在笑话我说，大勇家的腊肉房啊，人家的腊肉都开始卖了，大勇家的腊肉房还没搞好，这没办法呀，天天下雨，只有这几天天气好。如果之前像这种天气的话，早就搞好了。现在把那个棍子擦干净，然后大概还有2天就可以开始直接把这个挂上去开始熏了。后天把那个老爷子接过来，因为那个老爷子开始打电话来说，还有2、3天他就要出去了，就他不在家里待了嘛，所以到时候把他家的碴子壳也买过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，来跟大家拜拜。爸爸，爸爸。哎呀，你那嘴巴塞了一嘴巴。